能女性一个选择，就是说你连告白都不想听，你就可以先离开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可以先一二三，请选择。大家都还要在，都要留下来。哎，选了。那你要走吗？你留下来，我走了。你先走，哎呀，你走了，大家都走了，我得给他一个机会嘛。你不要走，你回去一下。你回去了。可以等一下，可是，请问这集是做来愚弄我的？羞辱你的，是来羞辱你。所以这整集做完没事嘛？就是说大家好玩就好了。可能觉得说你因为还离情商不远嘛，对不对？对，这就是太近了，太近，所以你还是要休息一段时间。所以今天大家就等于是这一集内容这个都白费了。哎，但如果他们三个已经走了嘛，所以你觉得如果刚刚真的做选择，你会选谁？如果他们三个做选择，如果真的做选择的话，应该还是爱呀、啊，应该还是。如果真的三个人选择，你看他把手，哎呀，你他锁住，朝思暮想，是你的手，你根本就喜欢我嘛，你根本就喜欢我，你出来了，你敢走还不走哦？是我不走，你怀疑我，尴尬。你看，偷偷喜欢我，哎呀，哎呀，打出来了。说什么？啊，要大声说出来，告白是不是？对啊，快，没有比较熟，不要流汗呐、啊，你干嘛？好热、哦，我天、啊，就比较熟啊，跟他。好了，刚才整理好，快点啦，快告白，告白，迎接下一段新恋情的日子。Open your mind， 对呀，忘掉过去，展开未来。哎，那两位观众，吃瓜群众。没有，我跟你讲啊，就是因为我跟你也认识比较久了，所以。你们三个比起来的话，选你我会比较不尴尬。嗯，要讲，我觉得今天之后我们就很尴尬，玩的尴尬到不行。然后我觉得你也是一个很好的女生，你也值得一个很好的人，所以，我今天有准备礼物。啊！哇哇！还要花钱买礼物给你哦。今天我知道你要来之后呢，我准备了一罐马油送给你。马西手游，我讲，我有问题，今天是整大杯还是整我？应该是整你，我看你。整我吧，你下次印度，你就送他印度神油啦。哎呀，你真的很棒啦，很棒。好啦，今天做这个事当然是一个娱乐效果啦。我觉得，但是其实感情世界里面男女真的观点不同，对，所以要维持一段感情呢，就要互相的沟通，互相包容，对不对？就是大杯这结束十几年了，应该对接下来恋情会更了解自己要什么，对，对不对？这倒是。对啊，所以其实今天谢谢大家的分享，也祝福大家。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还可以在哪里看到呢？欢迎订阅听妈妈的话的粉丝专页外地频道，还有官方IG马西手游。手游怎么了？